基站伪装有多强？一棵树又直又长是基站，太阳能热水器楼顶放，走近一看，内部基站样。平平无奇的井盖，基站。常见的射灯也不亮，拉近后识别中国移动明晃晃。更离谱，水塔和热水器结合装楼顶上，基站不大，千变万化。为了防止反制人群破坏，费尽心思藏天花板、电梯井、楼层配电房、楼层网络间，想方设法鱼目混珠。从事这一行的最有发言权，瞅瞅这些市面上常见的伪装：草坪灯、广告牌、空调外机、空调型美化外罩，完全能达到以假乱真的目的。只能说干这行人屈才了，应该参加躲猫，谁也找不到。自从基站换了皮肤，大爷大妈们头也不疼了，腰也不酸了，家里的孕妇也不受影响了，连业主群里的投诉都变少了。安基站高效放原皮，小区内部是伪装，无他学历，越低辐射越强。但凡在现实中基站拒绝 cosplay 就会变成这样。2019年，某长沙小区的业主发现，楼顶的设备箱的改造经过求证竟然是基站，多达16个，于是派出个别代表把媒体找。担心辐射影响老人身体健康和孩子的大脑，举条幅进行抗议，聚集了一大半的居民进行闹。重点基站关起来哪有那么轻巧？三大运营商于是联合发布了公告，针对拆除后的后果做出了预想，请求广大用户知晓，有种对憨货做出妥协的无奈感。业主们不以为意，干脆家户养白鸽，省钱还环保。报应来得太快，拆除后果然没了信号，刚投诉过小区业主要求重建。当初是你说要拆，说拆就给拆，现在没有了信号，又要装回来。理由很简单，上网信号断续的，还流传出一纸呼吁：100亿红包抢不到，0点秒杀无服务，快递信息差不了，妥妥的利己主义者。装 no， 但还不能影响我用。事后专业人士做了检测，辐射量少的可怜，换算下来都没有普通节能灯、微波炉的辐射量高，根本达不到伤害人类的指标。这些要被那群投诉者看到，该不会要把自家灯泡和微波炉全给扔掉？还有个小区想得更妙，他们拒绝装，但能建在隔壁小区，主打真是有辐射死道友不死频道。另一个物种聚集地更奇葩，2个女的蛊惑500多个居民签了字儿，收到签名表后，物业停止了施工。上帝向人间播种了智慧，有的人选择撑了伞。另一个老兄粗暴的简单搞破坏，偷偷剪断通信电缆。如果运营商真较真，追究一个破坏通讯罪，不仅没信号，还喜提一副玫瑰金手铐。众所周知，一款奇葩的产品能问世不是没理由的。之前提的基站伪装技术，一般专业术语叫做美化天线。就因为说经常有人投诉基站和天线，所以硬生生把对设备的外包单独开项，以至于对招标都会有美化天线这一大项目。仿生树、烟囱、通风口、红色外墙都能更好的融入环境，避免引起有心者的恐慌。特别想给那群无知的群体一些忠告：你单方面觉得所谓辐射对身体有影响，别打着集体的名义上，请拿出事实来佐证啊！好不容易如你所愿又出尔反尔，还让通信人员来回跑。想回到原始社会可以，请提前说，好让对方把更多的资源投入到其他地方去。在大学生看来，恨不得基站建自己被窝，那时信号要多好有多好。好在如今的运营商吃一堑长一智，拆了可以免费，但是要重建，费用自业主自费。档期先排队，这边要申报走流程。暂藏型巧换装，树灯井盖乱寻常，业主移服争相拆，拆后无信号慌慌。福威本书炉灶火，虚惊何苦扰邻房。高效原皮区中办，重建修费自承当。